台南市议员蔡小伟甲康芳镇慈善爱心协会长期关心弱势学童，伫去年第一学期设立东区的弱势学童奖助学金，总共帮助61位学生。今年第二学期更加扩大办理，除了从原先95分的标准下修到90分，另外还佫增加安南区的安顺国小，总共14间东区甲安南区的各中小学受惠。清寒的家庭在因为家境中遇到困难，其实已经在就学方面已经很不简单了，更何况他可能有时候要分心于其他的帮忙的事务，家里面的工作，所以往往在就学成绩上可能，我们上一次定的成绩是有比较高。那我跟理事长讨论，他也二话不说，我们就是把这个学习的成绩，把它从95分降低到90分开始，就可以来鼓励。让这个学童无论是在遇到什么样的一个逆境他还是可以勇敢的面对，然后甚至让他感受到说有我们大家一起陪着他长大给他更多的鼓励。会中包括东区4间国中、13间国小，甲安南区的安顺国小的校长甲老师拢出席。教育局主任秘书杨志雄嘛代表市府来递赠感谢状。对于一些比较弱势的孩子其实他们在就学的时候然后他们先天上就是客观上的一些条件是比较不利的，但是他们如果说在这样不利的条件之下，又能够就是非常用心的去做学习这是他翻转人生的一个重要的一个机会跟契机。所以能够有这样子的一个就是康理事长我们的爱心会能够对于这样子孩子的一个关心我们身为教育工作者真的非常的感佩啦主办单位表示，成绩的标准下修以后，预计将帮助150名的弱势学童。除了成绩好以外，另外还有中价收入户的小铁奖，提供每校上济3名，而且无限成绩。国中每名1500块，国小1000块的小铁奖金。台南新闻林根采访报道。